福田等地有大暴雨，24小时累计雨量将达120到300毫米，局部350毫米。福建省继续发布防台风一级应急响应和防暴雨一级应急响应。受台风影响，厦门机场、晋江机场的多个航班取消，多条铁路线路旅客列车停。截至11点30分，福建省内25万多户用户停电，电力部门正在进行抢修。但是在刚才的时候呢，它就已经完全了没有红绿灯的信号。那我刚才也咨询了一下当地的供电部门，它现在在晋江当地呢，已经有一条110千伏的这样的主要的一个输电线路发生了停电，而且呢能见度非常的低。现在的雨呢，就感觉像是站在淋浴室当中用喷头直接喷到身上一样。那么现在的风量也非常的大，那我等地局地特大暴雨。雨水所漫盖的这样一个情况。那么今天上午呢，我们从当地的一些部门了解到，天要明显的加大，我只能迎着这个风来的方向。现在有很多的渔船在港内回港避风，而且呢，有的这个沿岸的这些建筑啊，助推着这个海浪是一层一层的向着我们这个海堤涌来，而且不断的拍击在这个海堤所造成的影响了。而且整个漳州市采取了停工停电会达到14级，而这个降雨量在这3天的过程降雨量也会超过最。